家长又到另外一个地方了。这是水上养鱼的。啊。为什么不会去杀人？莫名费我的功夫了。把那个口罩放哪一点？啊，贴我的呀。我拿手贴我了，怎么了？哦，给给给给给。它是一个洞，直接不用下船了。来，马上了。啊，三斤三斤的，来来来，出来。啊 ，OK OK。哎呀，早上可以上那个洞，洞可以上，下午涨潮就可以上来。所以我们早上来是好的啦。Mengapa dia panggil buaya? Dulu memang ada kopinya. Ada? Dulu ada? Sekarang? Sekarang sudah tak ada. Sebab yang bantu tu depan ni betul macam kepala buaya. Oh. So, itu dia kopinya. Okay, 是太阳，这个之前这边有鳄鱼的，现在没有鳄鱼的。然后车呢？你看这边有点像啊，麻将火锅刀，我们现在都 ship 吧。哪里？前面那里 ，imagine 啊。涨水的时候就不进不了，你那个洞那边就是鳄鱼头了吗？你要想象吗？啊，那碟速度快呢？啊，这个是搞鱼舞的。来，水喝一下。
水。来，水拿一下，快点。